到哪一个站去看一看？我要到都市口，我要到都市口。开往花庄站，下个列车即将进站，请您不要倚靠屏蔽门，按照实线提示，在屏蔽门两侧排队候车。列车停稳后，请先下后上。The train to Huadrong is arriving. Please stand clear of the doors. 开往北京西站方向的列车即将进站，请您不要倚靠屏蔽门，按照光实线提示，在屏蔽门两侧排队候车。列车停稳后，请先下后上。The train to Beijing West Railway Station is arriving. Please stand clear of the doors. 我说这动车这么多人。
这个就1、2、3、4站。开往花庄站方向的列车即将进站，请您不要依靠屏蔽门，按照标识线提示，在屏蔽门两侧排队候车。列车停稳后，请先向后上。The train to Vadra is arriving. Please stand clear of the doors. 儿子，儿子。列车